这个怪鸟把女孩当妈妈，他们睡在同一张床上。怪鸟尖嘴猴腮，骨瘦如柴，它非常喜欢吃女孩吐出来的东西。就在几天前，它还是一个鹅蛋大小的鸟蛋，甚至还有心脏跳动。第二天就变成了恐龙蛋，连床都差点装不下它。它能准确地感受到女孩的所有情绪。就在这一天，蛋壳突然发出声音，看来它要破壳而出。里面露出的怪爪把女孩吓了一跳，她躲在衣柜里瑟瑟发抖。透过缝隙看到鸟蛋破碎，映入眼帘的是一只奇丑无比的怪鸟。眨眼间，怪鸟破窗而逃。女孩以为怪鸟就这样消失了。夜晚，窗户外面有响动，女孩起身查看，万万没想到啊，怪鸟再次出现。他俯身靠前，悄悄来到女孩面前，张开满是獠牙的小嘴，发出阵阵嘶吼，拉得女孩耳朵疼。原来怪鸟受伤了，他在向女孩祈求帮助。女孩帮他拔掉手臂上的玻璃，怪鸟发出痛苦的哀叫，女孩吓得连忙用手捂住双眼。与此同时，怪鸟也做出了和女孩一致的动作，他主动向大花示好，大花也对自己亲手孵化的丑鸟爱不释手。紧接着，他带着怪鸟洗澡澡、冲泡泡，怪鸟还时不时的逗大花开心。晚上，怪鸟就睡在床底和大花同眠。可到了半夜，隔壁的小狗一直叫个不停，大花很烦躁，不安的情绪被床下的怪鸟感知。很快，大花被一股神秘力量惊醒。此时，怪鸟坐在他身上，腐臭的哈喇子流进他嘴里，大花恶心的差点呕吐出来，惊吓却接踵而至。怪鸟示意他欣赏自己的劳动成果，只见一旁的枕头上，小狗血肉模糊，大花一个没忍住，直接吐了一地。更恶心的是，怪鸟正津津有味的品尝着大花的呕吐物，仿佛他们心有灵犀。怪鸟坐在女孩身上，腥臭的哈喇子流进她嘴里，女孩恶心的呕吐起来。怪鸟毫不避讳的吃掉女孩的呕吐物，不仅如此，他还给女孩带来了隔壁小狗的尸体。女孩赶忙将小狗掩埋在花园，却不知这一幕被弟弟全然看在眼里。弟弟跑到花园挖出小狗，把尸体丢在父母面前，他企图说出姐姐的罪状，期间还不忘把大花推倒在地。痛恨在大花脑中一闪而过，所有的紧张愤怒全都被怪鸟感知。此时大花还没意识到危险即将来临，弟弟看到大花房间的黑影，准备进去一探究竟。他在床底发现了异常，却差点被利爪弄伤。与此同时，大花以奇怪的姿势不停颤抖，好像和怪鸟同步。好在妈妈及时唤醒他，他回到房间，弟弟已经不见踪影。妈妈在床底下什么也没找到。当他打开衣柜时，两人瞬间吓了一跳，衣柜内的衣服被撕得破破烂烂，口水滴在鞋子上。原来怪鸟伤了弟弟后，受到惊吓，躲在衣柜里面。大花对怪鸟又爱又怕，他发现怪鸟似乎生长着人类的头发。更诡异的是，怪鸟像婴儿般牙牙学语，大花帮他剪掉羽毛，穿上自己喜欢的公主裙，头上再别一朵小花。诶，有那个味儿了，这不是妥妥的亲手养大的孩子吗？夜晚，怪鸟在房间跑来跑去，甚至来到母亲的房间，抚摸母亲的大腿。母亲醒来时，只剩下残留的粘液，地上还有一根黑色羽毛。母亲举起小刀，试图在房间内找到蛛丝马迹。女孩夜晚准备回家，突然身后有人影闪过，她加快脚步小跑起来。就在她扭头查看后面时，地上忽然出现一道影子。女孩遇害的瞬间，大花有了感应，她发疯的动作简直和怪鸟一模一样。母亲以为她压力太大，一直都在安抚她。回到家后，衣柜里的怪鸟却消失不见，只剩下一副退却的鸟嘴。怪鸟站在窗外，此时它已经越来越像人类。大花到医院看望受伤的女孩，女孩却一把拽住大花，似乎是把大花当成了凶手。大花吓得落荒而逃。她回到家中，愤怒地质问怪鸟为什么要伤人。说完，开始抽自己耳光。有着心灵感应的怪鸟感受到了大花的痛苦，将她拥进怀里。当大花再次醒来时，发现怪鸟的嘴巴已经长好，竟然和大花好似双胞胎姐妹。这一天，母亲将怪鸟错认成大花，帮她梳头时，由于用力过猛，竟然拽下一块头皮。怪鸟疼痛难忍，转身扑向母亲，他似乎十分渴望母爱，紧紧抱住母亲的头，使劲揉搓，甚至连指甲都穿破了身体。母亲急忙将他推开，大花也听到了动静，跑回房间。此刻母亲悟了，她并没有责怪大花，而是给了他一把小刀，让他亲手解决掉怪鸟。怪鸟善于伪装藏匿，他再次偷袭了母亲。危急时刻，母亲捡起一旁的小刀捅向怪鸟，拥有感知的大花同样受伤。他恳求母亲能够放过怪鸟，但母亲根本不理会他，举起小刀扎了下去。万万没想到啊，大花竟然挺身而出，母亲始料未及，大花栽倒在地，鲜血随即流入怪鸟的嘴里。诡异的是，怪鸟的伤势居然全部恢复，只见它缓缓站起身来，简直和大花倒地之前一模一样，俨然成了真正的人类。母亲愣愣地看着他，这个真正顶替了大花的女儿。这是一部文艺恐怖片，颠覆了原有的模式，用异变的另一具身体预示敏感的青春期。女孩内心深处对于妈妈的不满和抗拒。